但是你想喝酒，然后带一点吃的，我觉得这里是非常适合你的，因为它吃的东西选择特别的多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罗香展，我是今天我们在汉街，之前我收藏了一家深夜食堂，看起来很不错，给你们探探路。Go Go！ 主街的背后，我看到了贝果，我就是看到那个贝果我才买的这个衣服，也是一开门就来了，然后它就是几张桌子。还有小吧台，它中间是一个透明的操作间，还有一个小包间，最适合我们的位置。对，各式各样的菜品好多呀，有点混搭的感觉。后面是酒水，不过我们不怎么喝这些，还是吃吧，以吃为主。我一直都觉得它跟罗珊珊很像，大家觉得像不像？我真的第一次见到点这么多下酒菜没有酒，有一杯。我们等一下，因为还有其他的朋友要过来，我酒喝的比较少，但是他们家的吃的还是蛮吸引我的。就是我当时看这一家的评论都没有怎么说酒的，全部都是说吃的。然后这里真的是天南地北的那种特色美食都有。我觉得他们家的那个菜单的吃的有点喧宾夺主。那是因为你的注意力不在酒上。我看了一下他们的菜单，那个酒水还是很丰富的。但是我也说个实话，就是刚刚大家看的菜单也应该知道，如果你曾把它当做一个吃饭的地方的话，它其实那个性价比不是很高的，菜品它都是小小的，但是价格没有很便宜。这个小资的地方肯定要是搞精致一点，也是讲究的是一个氛围。我超喜欢吃这个烤串，我之前去那个大阪的时候，有一家居酒屋，这个烤串超好吃，然后我和朋友他们去了好几次，每一次我们也是的，点了一桌子吃。对，它这个中间夹什么大葱是吧？就是要片大葱吃，很好吃。这个鸡肉很嫩很多汁，这个大葱好甜啊！它那个酱汁也调得很好，真的很好吃。这个是真的不错，而且它没有我在日本吃的那么腻。收回。哎，我觉得他们家烤串那个酱汁调的都很不错，它都吃起来感觉就是那种很鲜的。别人是慢慢的吃，然后慢慢的喝，我们是不停的在吃。啊，你是没给我点水？哦，你要不要尝？不是我真的喝不懂酒啊，我这个喝我说不出来它是什么味道，我说不出来。你刚刚那句话我破防了。哎，这个茶味还挺重的，慢慢再喝。这个下酒菜看着就很到位了，一份要40多块钱。牛肉丝，我太爱牛肉丝了。哇，好辣呀！它真的好辣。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我刚刚喝了酒的原因，我吃它的时候，我觉得并没有觉得它很辣，但觉得辣了。吃辣不能停啊，这个真的很下酒，越停越辣。这个牛肉丝干，我嚼一下，它除了辣，还蛮香的。牛肉丝还蛮好吃。牛肉丝是很好吃，肉香蛮足的。你如果不能吃辣，千万别点这个菜。以上我们吃的这些东西，你可以任选1、2样来配酒。这个地方还是蛮私密的。对，我刚刚过来，我就一直在跟他说，我说哇，这里好舒服呀，我就很喜欢这种氛围。我吃这个我要喷火了。这个是现撕的鸭腿子。啊，刚吃了辣的，这是个甜口的啊，缓解了我一下的辣。但对我个人而言啊，如果没有吃刚刚这个辣的，我会觉得它有点太偏甜了一点点。这两个真的是极与极，大家一定要给我们这一期点赞回血。它还好甜，不腻，非常非常的好咬开，它的肉质有点软软的。对，它如果甜再偏一点点辣，我可能会比较喜欢一点。就这个鱼吧，这个是老上海熏鱼，第一次吃。这个也是偏甜口的，毕竟是老上海的鱼。不过它刚吃起来，它表面还有点酥酥的，它就看着蛮像我们这边的韩鱼，比我们这边的韩鱼要软很多，而且它是个甜口，有刺，注意安全。说实话，这个鱼对我来说太甜了。我觉得那个偏甜，我觉得鸭子还可以。看我们的口味又产生了分歧，但是这个鱼刺好多，大骨还好。这个也都是需要慢慢吃、慢慢聊天、慢慢品。啊，卤肉饭。你怎么吃到碗里想到那里？我们先简单的过一遍。小酒馆里面吃卤肉饭也是没有谁了。我这个老板为什么会把这些东西放在小酒馆里面？要喝瓦斯。不知道正不正宗啊，但这个吃的好香啊。它那个酱汁裹的饭真的好好吃，它又是另外一种甜。对，我刚刚准备这样说。加好多吧，很甜，但它这种酱香甜是很 OK 的。表演一个一口吃饭肉，你们肉还蛮多的，肉和饭一起就着吃更好吃一点。
这个我觉得2个人分一碗刚好。我觉得它这边就是一个综合混搭式的小酒馆。手工糖鸡，我感觉这道菜也是个甜口。哎，有辣椒味。好家伙，又是个甜口。今天点的基本上4样东西都是甜口。这个辣椒只是个装饰，感觉给辣味的没。不过它这个鸡肉还是蛮嫩的，我感觉这个小朋友会比较喜欢吃。它有点像那个糖醋里脊。我吃这个菜，我就真的觉得我在吃饭，我在餐馆里面。像炒菜是吧？对，这道菜炒菜的那个感觉太浓烈了。猪颈肉我点的，切的是很漂亮的，就着一片蒜，轻点蘸，比这蘸多了。好酸啊！目前我们现在吃的东西，酸、甜、辣都有了。它那个醋配上这个蒜，它那个味道一下就冲上来了，就好好吃啊！适合吃一口肉，说2句话，喝一口酒。哈口气，哎，这个也还可以。我觉得今天吃的最好吃的就是那个烤串，然后再就是那个牛肉丝，然后再就是这个猪颈肉。因为我不太爱甜口啊，我是喜欢辣口。忘记了，还有一个顺德的双皮奶。哎，这个双皮奶还可以。我们在顺德吃双皮奶，觉得它太甜了，它这个没有很甜。很纯很浓郁，甜口里面我最喜欢这个双皮奶。这是在我心里默默种草的一个喝酒的小馆子。可以离你比较近。纯吃饭啊，这里是不建议你的。但是你想喝酒，然后带一点吃的，我觉得这里是非常适合你的，因为它吃的东西选择特别的多，环境的话也是那种非常舒服的。我看一下我朋友到哪，先挂了啊。